Hello， 大家好，这边又长了满地的金刚藤嫩芽，带你们盘它。哇塞，这里长了一片。别问我好不好吃，这是相当的美味，嘎嘣脆呀！用来炒腊肉、泡酸菜，绝了！这一片好嫩啊，烫火锅无敌！你看，好玩，实在是太好玩了！哇塞，长了一片！你们吃过金刚藤嫩芽吗？非常的美味。你长得也太明显了吧！真的是又肥又嫩，这就是金刚藤，也可以叫它叫拔掐。它的根块也是好东西，其嫩芽就可以掐，非常的美味。对，这根肥呀，这一把就一餐，根本吃不完。金刚藤嫩芽嫩滑爽口，凉拌也是一流。那边还有这两根好，超级大。多呀，实在是多呀。这是真的好掐，冇得讲的好掐。比摘蕨菜还爽。过瘾，太多了，半小时弄了这么多。这里又有非常嫩的，这是黄金还是玉竹？你们认识吗？我不要，我只要这个。漂亮，农村无杂草，遍地都是宝啊！蘑菇，什么蘑菇呀？不要，怕闹死。I love you， 金刚藤嫩芽，爱你就想把你吃掉。来搬，这根大，差不多了。别看它高高的，一样嫩嫩的。发财喽，发财喽！让你看看我的手。我靠！长在路边都没人要。你们不对劲，老是问我这里是不是我烧的？不是我烧的，不是我烧的，真不是我烧的。哇塞，又嫩又大。够了够了，不摘了不摘了，摘了好几斤，漂亮，收工。